小贝，小贝，今天天气怎么样？上海市今天全天小雨，出门记得带伞。气温12摄氏度至14摄氏度，有西南风微风，有点凉。小贝，小贝，讲个笑话。请听笑话：大夏天开暖气，坐公共汽车，大家都知道，汽车上后面装着一块，两边有孔，往外排风。今天一大叔坐排风口旁边，只听他大喊：“司机，把你车上暖气关了，大夏天开个暖气啊！”小贝，小贝，现在几点了？看一下手机就知道了。